从卫星云图可以进一步的看得更清楚了。目前呢，范斯高台风就在这里，竹节草台风就在菲律宾这边，所以就要提醒大家，接下来这两个台风呢，它们可能会有一些互相牵引的作用，所以不排除可能全台各地都会出现局部较大的雨势，真的要特别的注意。尤其在台风慢慢远离之后，我们的风场要转吹西南风，所以西南风一旦吹进来了，南部地区的雨又会持续的下，而且从24号到27号这段期间呢，我们适逢的是年度大潮，所以我们要提醒所有低洼地区都要特别注意了，可能会发生海水倒灌的情形，尤其是在沿海地区，真的要特别的注意了，因为这两个台风，它们也会带来蛮丰沛的水汽。那北部地区可以看到，范斯高台风的外围环流云系已经开始渐渐的在影响了。所以云层一旦飘进来，就会开始下一些雨。那么预计呢，它到了礼拜5的晚上深夜之后，就会远离我们，要逐渐朝浙江的方向去前进了。另外也要提醒大家，这几天风浪都会开始慢慢的要比较变强了一些，就是因为台风都在慢慢的接近台湾。虽然对我们没有直接的影响，但是多少会带来一些水汽。那么风浪的部分也要特别注意了。所以海上最的观众朋友也是要特别留意。但是不用担心，因为范斯高台风它距离我们还是有一定的距离，所以并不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海警的部分呢是有可能的，那我们就等气象署看看他们有没有在未来这几天会发布海警。不过范斯高台风对我们并没有直接的影响，所以预计大家7、2、6这天还是可以顺利的出门去投票。